很少见中阳硬伤红难开花的。但把硬伤红种活养好，而且发满枝头，其生长习性和种养方法还是值得去了解。种硬伤红生桩或放盆要在开花前进行。这个时期的硬伤红桩体积蓄了充足的养分。硬伤红生桩用粗沙或其他颗粒土种，在保湿的环境中比较容易诱导新根的生成。硬伤红是浅枝根树种，用盆不深，土质透气，根的结口在有氧状态下才会形成愈合组织，这是硬伤红也包括其他盆景树种长根的前提。硬伤红在合适的条件下容易诱导新根，不说明硬伤红的根系就像榆树那样生长快。硬伤红的根系完全发育好，大约需要1年的时间，有的甚至更长。这一点在种养硬伤红时容易被忽视。硬伤红开花容易，有的生桩在种养第1年就开花，但在长根的阶段开花不是一件好事，这样会使养分消耗过多，树桩会因供氧不足产生失枝失干。硬伤红在长根阶段更不要急于造型，尤其是进行盘插修剪，那样会使刚长出来的枝条体结木质化，往后是很难增出的。最主要是限制了枝条生长，也会抑制根系的发育。了解了硬伤红根系生长的过程，得拿出更多的时间和耐心用在根系的培育上。种养其他树桩也是同一个道理，养桩先养树根，根系发育好才是成活的标志。在根系没有完全形成就急于动手操作，甚至发现硬伤红或其他树桩生长慢就施肥，这应该不是硬伤红或其他树桩的问题，而是没有给它们成活的机会。这盆硬伤红放养3年才上盆定型。硬伤红不仅根系发育慢，它的枝干也生长慢，3年生长的枝条比块枝粗一点。硬伤红在造型上不适合往枝干过度，顺其自然最好。这里提示一点，买生桩时对结口过大的桩材要想好它的成型方向再动手，除非是玩盆栽而不是盆景。完全成活的硬伤红种养比较粗放，在阳光充足的养护环境下就能开花。硬伤红喜阳，在日照下光合作用强，发芽分化更加充分，而且生长出来的枝条不仅尖壮，叶还小。硬伤红的抗性增强，会减少因病虫害带来的困扰。硬伤红上盆要用透气好的土种，硬伤红的须根很细，积水容易烂根。用沙子土加泥炭土种，也可以用颗粒土。这一盆用的是赤玉土，少量的鹿糟土，掺了1半的泥炭土。这个已经上盆4年，并且还没出现拥挤，这说明硬伤红的根系生长的确很慢。硬伤红不能用粘土和碱性土种，那样即使成活也很难维系多久。硬伤红只有在微酸性的土质中才会生长好，理论上的 pH 值在 5.0 至 6.0 之间，实际种养没那么精确，是微酸性的土就可以。硬伤红从花芽红化到开花，对酸性离子需求大，每年对盆土都要进行酸性补充。不要用食用醋，不是所有的酸性对植物都有用。硫酸亚铁是改善土质酸性最常用的物质，不仅含有酸性，而且硫酸亚铁含有铁离子。铁离子是很多盆景树种生长所必需的金属离子，像松树、硬伤红。像这一盆，每年补充3至4次。施肥是很多朋友最关心的问题。在硬伤红也包括其他盆景出现生长缓慢，首先想到是换盆或施肥，主要还是对硬伤红重活的过程了解不透。盆养的硬伤红或其他盆景，施肥的前提是根系生长好，或树桩生长中出现缺肥的症状。硬伤红种养1年以上再考虑施肥，在此之前出现生长不好，十有八九是根系出了问题，要多在种养的环境或方法上找原因。生桩或刚上盆不久的盆景施肥，恐怕只会有百桩活一的效果。种养硬伤红用有机肥最好，像发酵时候的防肥或其他的农家肥，这些肥料含有丰富的氮磷钾，而且具有酸性。种硬伤红或其他盆景最好不要用农用的复合肥，盆小在用量上最容易出差错。硬伤红补充肥水从发后修剪开始到9月结束，其中高温季节的7至8月份不要进行。
这种施肥的时间简称为469，这样很好记。施肥采用高肥侵施，可结合浇水进行，叶肥更利于盆景吸收。每个月施3次4次，就可以保证它的正常生长。硬桑红耐修剪，但修剪的时间比较明确，也是469。花后的大剪，6月控剪，9月的保形和调整修剪。硬桑红的花芽在当年生的枝条上形成，在开花10天左右最好进行修剪，不要等到硬桑红的花出现凋谢，那样会过多的消耗养分，不利于新芽的萌发。硬桑红的侧枝生长少，花量也会少。修剪的对象主要是这些已经完全木质化的枝条，只有这种枝条剪后才能发出更多的侧枝。对这些生长在内侧或弱势枝条不要留，这些枝条不利于通风，会诱发病虫害，也很难开出花来。6月的硬桑红施肥后进入生长的旺盛期，进行控剪，一是剪短徒长枝，剪强扶弱，能使树在生长过程中保持整体平衡。这一点关系到7月后的花芽红发，养分均衡，花芽红发才会彻底，开出来的花才会更多。二是剪掉硬桑红的树叶，剪叶后增强枝条的采光性，有利于通风，减少病虫害的发生。9月的修剪调整对硬桑红盆景至关重要，一盆有形的硬桑红才会有更好的观赏效果。9月的修剪对一些花苞大小不一、失去造型的盆景，可剪去花苞，让其重新生长，新长出来的花苞会更多。像这种操作还可以调整开花的时间。这个是没有修剪的，这个是修剪后形成的。看这个花苞，2颗花期相差半个月左右。到了9月，硬桑红的枝条也会变软，盘扎整形也是在这个时候进行。而且硬桑红在9至10月份可以带护心土上盆，